我选了中间部分，好不好？里面有辛苦的，那个莲子有辛是苦的，你把它掰开了。山药是9月底，黄金每天早上吃。来，要冰糖的姐妹们扣个1。想要冰糖的扣1。圆圆，你的当归收到了，打开全是一屋子的当归味，那说明当归品质好嘛。我用的是实打实的甘肃当归，我自己亲自跑到甘肃去收的，为了不卖给你们贵州当归、云南当归哦，我都是跑到甘肃去收的。黄冰糖你们拿来炖雪梨粥，你们拿来煮那个五红粥，你们拿来做各种各样的养生品都可以的啊。你家的面很好吃，面粉没有了。来，亲爱的姐妹们，这个黄冰糖，它是多筋冰糖哈，它不是单筋冰糖，所以这个冰糖吃起来的时候它会有一点香。云南人，这个冰糖吃在嘴巴里面它会有点香甜，但它不是那种白冰糖的那种齁甜。能接受的姐妹们打个1。这个黄冰糖我给你们特别优惠的价，超级福利，但是只卖1场，你们下一场再找我要的我就不给了啊。当归上一点吧，下一个，我先给你们上2福利品，然后再给你们上。哎呦，我今天去拔了草，全身都是痒的，你看被山上的这些虫咬的呀。黄冰糖拿来这是什么做的？黄冰糖是纯甘蔗熬的，纯甘蔗汁熬的，没有加其他东西。黄冰糖是咱们云南弥勒的一个特产，黄冰糖是云南弥勒特产，要的扣1。想要的扣1。只上一波。这个黄冰糖你们去超市里面买不着的，或者是很少买得着，你拿来炒藏色饮很好，放在各种营养汤里面煮粥的时候也很好啊。你拿来放在反正你喜欢的地方都可以放冰糖。300个朋友，你们之前买是不是19块9一斤？来，今天23块9，500人，500个朋友自己去拍啊！你要的多的就拍2斤，拍2单。今天你们之前是19块9一斤，今天23块92斤，再加1斤，哇塞，23块9，700个朋友自己去抢吧，每人限购1单啊！每人限购2单吧。23块9发3斤，23块9发3斤，上车，小黄车1号链接，纯甘蔗熬的，是的，给大家纯甘蔗熬的冰糖，线上就是我们是卖34块8 1000克的，今天直播间1500克，是的，23块8 1500克，有这么大的一瓶，这瓶被我们吃了只剩这么一点了啊。保质期是18个月，是的，它是非什么的一个工艺来的？你们看一下，非什么来的一个工艺，黄冰糖，云南弥勒的黄冰糖，特别好，他已经申请了这个了。莲子好吗？莲子是有莲子挺好的，它是湖南的莲子，但它不是香莲，它不是建宁的香莲。我手机快没电了，那你赶紧去拍吧，拍到了姐妹们打个拍到。莲子59是2斤吗？是，59是2斤。核桃仁有吗？核桃仁没有。最后5单，还有5单，拍到的姐妹们回来打拍到。1桶有3斤，1桶就是3斤，1斤就好了，1斤要19块9，给我留3斤冰糖。好嘞，锦溪姐姐啊。一桶，你们这个冰糖你们拿回去放18个月的，如果你吃不完，你拿回去拿一个瓶子给它分装了，拿个瓶子给它分装了，只要不让它受潮就可以了，不要晒太阳啊，冰糖不要晒太阳啊，晒太阳要那个什么的，晒太阳要化掉的哈，有的人不好的拿去晒，纯甘蔗熬出来的，所以它有一股香，甜的之后有一点香，它不像白冰糖，白冰糖它是单筋冰糖，单筋冰糖的话它吃起来是齁甜的，这个它是香甜的啊。放保鲜吗？不要放保鲜，常温保存就可以了。这个冰糖放保鲜是不是会回潮啊？我在想这个问题，我没有测试过。密封起来没有人拿去晒吗？有人拿去晒，真的有人拿去晒，晒完以后回潮了，拿来退给我，气都气死。放保鲜可以啊。新疆不发货，这个新疆不发货。好了，过了啊，下一个，拍了2单，拍2单就6斤了，你吃得完不？6斤了，没想到再上一下，月没有拍到啊，老粉丝没拍到，放冰箱挺好的，那就放冰箱吧，因为我没测试过放冰箱。我们在云南这个气候，像黄冰糖，我们就放常温就可以了。没想到的扣个1，来，没抢到的扣1。对，你们收到以后就是这样子的瓶子装，那最后再上一波吧，23块9毛，23块8毛钱，23块8毛钱给大家的是3斤，莲子的产地是湖南啊，上车，小黄车1号链接，莲子是干的，冰糖是云南的，然后那个莲子是湖南的啊，莲子煲汤宝宝可以喝，内蒙、新疆和西藏都不发货，23块9 3斤，我们连快递费都不够，
快递费到新疆、新疆和内蒙快递费都不够。是的，莲子是有新的吧？莲子是去了新的，但是有一小部分会有。百合是兰州的啊。来教大家拍一下冰糖，家家户户必备啊！点开下方小黄车，点击1号去抢购，23块8，直接到手是1500克，整整的3斤，然后立即支付就可以了。拍到了啊！冰糖能放多久？冰糖可以放18个月，但是你不要去晒太阳，我就怕你们拿去晒太阳。来，姐妹们，再给你们上个福利品吧！现在趁的都是老粉丝，在你家买了很多东西，谢谢。冰糖怎么吃？你问的真的假的？姐妹，你问我冰糖怎么吃，是真的假的？